6淫外邪侵袭肺系，或脏腑功能失调，内伤及肺势宣降，肺气上逆，冲击气道，发出咳声或伴有咳痰为主要表现的一种病症。有声无痰咳，有痰无声嗽，有痰有声咳嗽。咳嗽的病名首见于《内经》，流行与发病，本病发病率高。据统计，慢性咳嗽的发病率为3%到5%，在老年人中的发病率高达10%到15%，尤为寒冷地区发病率更高。历史沿革一、病因病机。内经对咳嗽的病因、症状、症候分类、病理转归都有详细论述。一、素问咳论指出，咳嗽是皮毛先受邪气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强调外邪犯肺或脏腑功能失调，病急于肺，皆能治咳。二、五脏六腑之咳皆居于胃。关于肺，咳嗽不止于肺，亦不离乎肺。二、分类。诸病源后论咳嗽后有湿咳之称，五脏咳、风咳、寒咳、胆咳、厥阴暗。晋岳全书首次把咳嗽分为外感与内伤两大类，论述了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的病理过程。三、论治。一、晋岳全书强调辩证，当以医量虚实为纲，外感咳嗽以心温发散为主，内伤咳嗽以肝平养阴为主的治则。二、昭宪可一贯对咳嗽的提出，治之法不在于肺，而在于脾；不在于脾，而反归于肾。三、王伦名医杂著论咳嗽症治，治法区分心就虚实，心病风寒则散之，火热则清之，湿热则泻之。久病变属虚，属郁，气虚则补气，血虚则补血，兼郁则开郁。咨之、论治、敛之，则治虚治法也。四、余团医学正传。欲治咳嗽者，当以治痰为先，治痰者，当以顺气为主。是以男性伴下顺起痰，而喘咳自愈；止咳橘红利起气，而痰饮自降。五、余常医门法律论述了燥的病机及其伤肺为病而治咳嗽的论治，创立温润凉肉治咳之法。六、廉政指南医案。风，辛平解之；寒，辛温散之；暑，微辛微凉；苦降甘淡；湿，理肺治胃；火温热，干寒。范围。中医咳嗽既是具有独立性的症候，又是肺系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。本病咳嗽以咳嗽为主要症状的病症。西医上呼吸道感染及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炎等。病因病机。病因一、外邪袭肺。一、六淫烟尘，意为气体、口鼻、皮毛人体肺气壅恶，甚于升降咳嗽。二、条件。内因体质不慎，寒温湿宜，过度疲劳，胃外功能减退失调。外业天气冷热失常，气候突变。三、以风邪为先导，邪寒风寒，邪热风热，邪燥风燥，其中六气皆令人暗。风寒为主张景岳和兼六书。咳嗽论，寒、湿、燥、暑、风、火六气皆令人咳。二、内邪干肺，脏腑功能失调并急于肺咳嗽。一、他方有病急肺，一是好烟酒熏着肺胃，或食辛辣肥甘之薄痰热，一是不洁，过度劳倦损伤脾胃，脾湿兼略，痰湿内生伤自于肺咳嗽。二、情志过激，欲怒伤肝，肝失调达气与化火气火，循经上犯于肺咳嗽。二、肺脏自病，肺脏的多种疾病牵延不愈，损伤肺气，灼伤肺阴，肺势宣降，肺气上逆咳嗽。病机。一、病位在肺，与肝脾密切相关，日久及肾。一、病位在肺，外感内伤咳嗽，却内及肺脏受病，致肺势宣降而咳嗽。经岳全书咳嗽咳症虽多，无非肺病。肺主气，司呼吸，其位最高，为五脏之华盖。肺又开窍于鼻，外合皮毛，故肺最易受外感内伤之邪。而肺又为焦脏，不耐寒热，邪侵则肺气不清，使于速降，迫气上逆而咳。故咳嗽是内外病邪犯肺，肺脏驱邪外达的一种病理反应。二、五脏六腑皆令人咳。肺毒肺也素问咳论，咳嗽的病变脏腑不限于肺，
他脏有病及肺亦可导致咳嗽、肝火犯肺或脾湿健运、痰湿运肺，皆合致咳嗽。但其他脏腑所致咳嗽皆需通过肺脏，肺为咳嗽的主脏。二、基本病机，内外邪气加肺，肺湿宣降，肺气上逆。三、病性及病理转归。一、外感咳嗽、邪实，六因外邪犯肺，肺气壅恶不畅，病理因素风、寒、暑、湿、燥、火、风寒为多，外邪不能及时外达，风寒化热，风热化燥，肺热令液成痰。内伤咳嗽，邪实与正虚并见，他脏其肺多因邪实导致正虚。肝火犯肺，气火耗伤肺，津裂液为痰，痰湿犯肺，脾湿健运，水谷之精微，化痰者上用于肺。肺脏次病多因虚致实，肺液不足，因虚火旺，虚火浊津为痰，肺湿如润气逆作咳，肺气亏虚促降湿，四气不化津，津凝为痰，气逆于上。二、病理因素，痰与火，痰寒痰，热痰，火使火，湿火，痰与火可互为阴火，相互转化，痰浊郁而化热火，或邪烈液为痰。二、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可相互影响与转化。外感咳嗽，气源湿滞，邪伤肺气，反复感邪咳嗽，屡奏肺气易伤内伤咳嗽。内伤咳嗽，肺脏有病，内外不顾感受外邪，引发或加重外感咳嗽。四、转归愈后，外感咳嗽，并且抑制燥湿缠绵湿邪困脾，脾虚生痰湿咳嗽，燥邪伤肺经肺阴亏耗阴虚被燥咳嗽，燥咳没成劳。内伤咳嗽，慢性反复发作过程，其病较深，难取速效。痰湿咳嗽之老年患者，病久肺积两伤，痰湿寒化为引病炎及肾寒引不肺，肺气虚寒痰以咳喘，肺阴亏耗，延误湿滞劳损。一般而言，咳嗽的轻重可以反映病邪的危甚，但在某些情况下，因正虚不能驱邪外达，咳虽轻微，但病情却重，应加警惕。后期累及于心肺脾肾俱虚痰浊，水饮、气滞、血瘀肺胀。检查要点：一、诊断依据：一、咳嗽有声，或可吐痰泻；二、外感咳嗽起病急，可伴有寒热等表症。内伤咳嗽内因外感反复发作，病程较长，咳而伴喘。三、听诊可闻及两肺液呼吸音增粗，或伴散在干湿性罗音。二、相关检查：一、血常规，急性期，周围血白细胞总数和中性粒细胞增高，血沉增快。三、看培养，确定病原微生物。二、背部 X 线射片正常或肺纹理增粗。三、病症鉴别：一、咳嗽特点的鉴别：一、时间节律，咳嗽白天多于夜间，外感咳嗽，早晨咳嗽，阵发加剧，痰出可减，痰湿、痰热咳嗽，午后、黄昏加重，或夜间咳嗽，肺燥阴虚。二、性质，声音，咳声洪亮有力，实征，咳而声低气切，虚症，咳声嘶哑，燥咳，咳声重浊痰多，风寒，痰湿咳嗽，咳声粗浊或哑哑，风热，痰热咳嗽，咳声短促，肺燥阴虚。三、加重与缓解因素，饮食肥甘生冷加重者，痰湿；情绪郁怒加重者，气火；劳累受凉加重者，痰湿虚寒。二、咳痰特点的鉴别：内容、色、质、量。咳而少痰，燥热，气火，阴虚，痰多，湿痰，痰热，湿寒，痰白，稀薄，属风，属寒，痰黄而稠，属热，痰白质粘，阴虚，燥热，痰白清晰，呈泡沫状，属虚，属寒，老吐血痰，肺热，阴虚，脓血相间，痰热郁结成痈，咳嗽，老吐粉红色泡沫样痰，咳而气喘，呼吸困难，心肺阳虚，气不主血，卡痰有热腥味，或行臭气，痰热，胃甜痰湿，危险肾虚。三、咳嗽与咳喘的鉴别：咳嗽为主要症状，不伴转促，咳喘，咳而伴喘，常因咳嗽反复发作，因咳致喘，以咳喘为特点。一、笑症、喘症，二者均皆有咳嗽，但各以笑、喘为其主要临床表现。
哮病喉中哮鸣有声，呼吸气促困难，甚则喘促不能平卧，发作与缓解均迅速，喘病以气息延，以呼吸困难，甚至张口抬剑，鼻翼煽动，不能平卧，哮一声响言，以发作时喉中哮鸣有声为主要临床特征。哮为一种反复发作的独立的疾病，喘症可并发于多种慢性疾病过程中，哮必兼喘，而喘未必兼哮。2. 肺胀，兼有咳嗽、咳痰，但有久患咳、喘、哮等病史，以胸部膨满、喘咳上气、烦躁心慌，甚至面目紫暗、肢体浮肿等症为主要表现，病程长，缠绵难愈。3. 肺痨，咳嗽为其4大主症之一，以干咳或痰中带血或咳血痰为特征，肠外有低热、盗汗、形体消瘦。X 线胸部检查能确定病灶所在。4. 肺癌，常以咳嗽咳血为主要症状，多发于40岁以上的吸烟男性，咳嗽多为刺激性前咳，病情发展迅速，呈脓液质。肺部 X 线检查及痰细胞学检查有助于确诊。辨证论治。1. 辨证要点。1. 辨外感内伤。外感内伤病史新久，多为心病、久病或反复发作，起病缓急、急缓，病程短长，兼症常伴肺为表症，恶寒、发热、头痛，身无表症，可伴他脏兼症。病性邪实、虚实夹杂。2. 辨证后虚实。外感咳嗽、风寒、风热、风燥时，内伤咳嗽、痰湿、痰热、肝火邪实，阴经亏耗虚或虚中邪实。1. 分清邪正虚实。外感咳嗽，驱邪利肺，风痰疏风散寒，风热疏风清热，风燥清肺润燥。内伤咳嗽，邪实正虚，驱邪扶正，标本兼顾，痰祛痰，寒痰温肺化痰，热痰清热化痰，湿痰燥湿化痰，火清火清热清肝火，泻肺热，阴经亏耗，滋阴生津润燥。2. 分清轻重缓急。一般说来，外感咳嗽病为尚且医治，但若兼加燥、是二邪，则较缠绵难愈，一演变为内伤，应加强润燥、化湿、祛湿之法。内伤咳嗽宜先驱邪为主，待邪驱后以药丸慢慢调治。3. 病有治上、治中、治下之分。治上、治肺、文宣、清肃直接针对咳嗽之主脏实质。治中、治脾、痰湿偏盛积脾化痰，脾虚肺弱补脾养肺。治下、治肾，咳嗽日久，咳而气短不顺。3. 注意审症求因。咳嗽是人体正气驱邪外出的一种病理表现，故时不可一味见咳止咳，而需审症求因，针对病因病机而治。除以治肺、清肺、宣肺、降肺、温肺、敛肺、补肺、润肺为主外，应注意调治脾胃、清肝疏肝、补肾纳气等整体疗法的应用。1. 注意审症求因，切勿见咳止咳，需按不同的病因分别处理。2. 外感咳嗽用药宜清凉，不宜过早使用苦寒、滋腻、收涩、镇咳之药，以免流邪。内伤咳嗽忌宣肺散邪，以防宣散伤正，好伤阴液，伤及肺气，正气郁虚，需注意调护正气。即使虚实夹杂，也当标本兼顾。3. 忌食辛辣香皂、质薄肥腻及过于寒凉之品。3. 分症论治。1. 外感咳嗽。1. 风寒袭肺症，症状分析：夜阳，咳嗽声重，气急风寒束肺，肺气壅热，不得宣通，咳痰细薄色白寒邪袭肺，气不不津，津液凝聚为痰，鼻塞流清气，风寒上受，肺窍不利，头痛，肢体酸楚，恶寒发热无汗，风寒外束，郁于肌表，苔薄白，脉浮紧，风寒表象。症机概要：风寒袭肺，肺气失宣，治法：疏风散寒，宣肺止咳。方药：3奥汤和止嗽散2包，只能宣肺化痰止咳，但前方以宣肺散寒为主，用于风寒痹肺；后方以疏风润肺为主，用于咳嗽千言不愈或郁而复发者。3奥汤：麻黄宣肺止咳，
杏仁、利肺降气，甘草协调助药，止嗽散、桔梗、荆芥、陈皮、甘草疏风宣肺，化痰利咽。自然百部温润止咳，白田降气祛痰，加减咳嗽较肾海地茶、金肺草祛痰止咳，表邪较肾防风羌活，叶养肾牛蒡子、蝉蜕、鼻塞生种辛夷花、苍耳子，邪痰湿痰黏、胸闷、痰腻、发下、后扑、茯苓，表寒胃结，利于化热咳嗽阴煞，气急四喘咳痰黏稠，口渴心烦，或有身热舌石膏、桑白皮、黄芩，临症参考。医治风寒咳嗽，忌宜宣达，则滋润沾腻干寒之药，在所应剂如生地黄、天麦冬、石斛、天花粉、桑白皮、玉竹、地骨皮、白芍等药。若口肺淡或为咸，涕清痰薄，恶头刺刺泪，其故避寒邪，又助长痰涎，令病毒难以疏散，流连下去，演成久病。感冒风寒之咳嗽，最忌挺栗子，挺栗功能泻肺，性最猛悍，粤美中论一级。二、风寒克肺化热，而表肺解外寒内热，解表清理，风寒化热清法，风热化燥论法。二、风热犯肺症，症状分析：咳嗽频举气粗，或咳声哑哑，风热犯肺，肺湿清宣，卡痰不爽，痰黏稠或稠黄肺热内郁，正夜成痰，喉燥咽痛，口渴肺热伤津，鼻流黄涕，头痛，支杵，恶风身热，风热犯肺，胃表不和，苔薄黄，脉浮数或浮滑风热之症。整剂概要：风热犯肺，肺湿清肃，治法：疏风清热，宣肺止咳。方药：桑菊饮本方，微辛凉清剂，功能疏风清热，宣肺止咳，用于咳嗽痰咽干，唯有身热者，包解桑叶、菊花、薄荷、连翘疏风清热，桔梗、杏仁、甘草宣肺止咳，化痰。鹿根清热生津，加减。咳嗽甚者加钱胡、贝母、枇杷叶、烟通加射干、山豆根、金灯笼、土牛膝、赤芍。表热较甚加金银花、荆芥、防风。弹黄稠加黄芩、知母、瓜蒌、山栀风热伤络。比女痰中带血加白茅根、生地，热伤肺经。口燥咽干加沙参、麦冬，加蜀和六一散、荷叶。三、风燥伤肺症，症状分析：干咳，连声作响，燥邪犯肺，肺湿清润，肺气上逆，咽喉干痛，唇鼻干燥，口干燥伤肺经，无痰或痰少而沾连成丝，不宜咳出，燥热灼阴胃痰，痰中带血丝燥热伤肺，肺络受伤，鼻塞、头痛、微寒、身热风燥外袭，胃表湿咳，舌质红杠而上筋，苔薄白或薄黄，脉浮数或小数燥热之象。整剂概要：风燥伤肺，肺湿清润，治法：疏风清肺，润燥止咳。方药：桑杏汤本方，清宣凉润，用于外感风热燥邪伤筋，干咳、痰少而沾，口渴、身热头痛。方解：桑叶、豆豉疏风解表，清宣燥热；杏仁向肺化痰止咳；山栀、沙参、梨皮润肺生津。加减表症较重加薄荷、连翘、蝉蜕、荆芥；精神较甚加麦冬、玉竹；咽痛明显加玄参、马柏；比女加生地、白茅根。复凉燥伤肺，症状：咳嗽、痰少或无痰，喉痒、咽干唇燥，头痛、恶寒、发热、无汗，苔薄白而干，脉浮紧。治法：疏风散寒，润肺止咳。方药：杏苏散加进，苏叶、杏仁、甜胡辛以宣散。自然冬花、百部、甘草饮温温止咳。临症参考：粤美中对于干咳痰黏不爽之症，遇燥咳稍易，也属难治。凡咳而痰不出者，肺燥盛而痰涩，燥则润，涩则疏。润肺利气是治方之本，若不知燥痰润肺，反用宣法，越宣越燥，是地干咳不止。若不知痰涩当疏，则痰黏难愈。为此，自拟一方定名润肺汤，要用沙参、兜铃、山药、牛蒡子、桔梗、
止咳，亦可随症加入橘红、杏仁、贝母、瓜蒌等类。2、内伤咳嗽。1、痰湿运肺症。症状分析：咳嗽反复发作，可生重浊痰湿上感，壅恶肺气，痰黏腻或稠厚成块，痰多亦可脾湿生痰，早晨或食后可肾痰多，经甘甜油腻物加重脾运不健，胸闷顽皮，恶痰湿中足，食少，体倦，大便时常脾气不运，苔白腻，脉如滑痰湿内盛之象。症机概要：脾湿生痰，上刺于肺，壅恶肺气。治法：健脾燥湿，化痰止咳。方药：2成平胃散和3次养亲汤。前方燥湿化痰，理气和胃，用于咳而痰多，痰滞稠厚，胸闷顽皮，痰腻者；后方降气化痰，用于痰浊壅肺，咳逆痰涌，胸满气急，痰浊腻者。半夏、茯苓燥湿化痰藏竹。方解：2成平胃散，陈皮、甘草理气和中厚朴，3次养亲汤。白芥子温肺祛痰，苏子降气行痰，使气降则痰不逆，莱菔子消湿化痰，使气行则痰行。加桔梗、杏仁止咳宣降肺气。加减寒痰较重，痰黏白如泡沫，却寒北冷加细辛、干姜、脾虚加党参、白术。兼有表寒者加紫苏、荆芥防风，病情稳定后服香砂6君子汤以资调理。临症参考：痰湿咳嗽常易伤及肺脾之气，应配合补脾益肺之品，以免久炎导致肺气虚寒，寒引伏肺的咳喘。又每因心感而致痰湿化热，若反复病久，肺脾两伤，可出现3方面的转归：痰湿转从寒化，气不津，因而为引寒饮，伏肺本虚标实，肺脾气虚，阳气渐衰，甚至急肾肺气虚寒，虚症咳嗽，痰湿郁而化热，痰热郁肺。2、痰热郁肺症。症状分析：咳嗽气息粗促，或喉中有痰生痰热郁肺，肺湿清肃，痰多，致粘稠色黄，或有腥味，难劳热症液聚成痰，老吐泻痰，胸胁胀满，可使引通热伤肺络，苔薄黄腻，致红黄内热，腻胃痰，舌红胃经伤，脉滑数滑胃痰，数胃热。症机概要：痰热用肺肺，肺湿速降。治法：清热速肺，或痰止咳。方药：清津化痰汤等方清热化痰，用于咳嗽气急、痰黄稠厚、胸闷、身热。方解：桑白皮、包芩、山栀清泻肺热，贝母、瓜蒌、桔梗、甘草、橘红、茯苓止咳化痒，麦冬、知母养阴化痰。加减：一痰黄如脓，或腥稠于腥草，金荞麦根、薏苡仁、瓜蒌仁。2、胸闷、咳逆、痰壅、便秘停利子、风化消、大黄。3、痰热伤津口干咽干，舌红少津加天冬、天花粉。4、痰中带血加白茅根、藕节。临症参考：要注意观察痰色和量的变化，判断量、热比重，给予针对性。3、肝火犯肺症。症状分析：上气和逆振作肝郁化火，上逆忤肺，肺湿速降，可使面赤、口苦咽干，肝火上炎，痰少致黏，或如曲条，老致拿出木火行金，裂液成痰，胸胁胀透，可使隐透，肝肺络气不和。症状可随情绪波动而增加肝郁火盛，舌红或舌边红，苔薄黄而少津火郁阴伤，脉象咸属咸主肝旺，属胃热象。症机概要：肝郁化火，上逆忤肺。治法：清肝泻肺，化痰止咳。方药：加减泻白散和清代散，前方顺气降火，清肺化痰，后方清肝泻火化痰，可致是气火下降，肺气得以清肃，咳逆自平。方解：清代海蛤和清肝化痰，清皮、陈皮、疏肝理气和胃，黄芩、桑白皮、地骨皮清泻肺热，知母、粳米、甘草补中养胃生津。加减：一肝火旺加山栀、丹皮、赤芍。2、咳肾加海蛤壳、瓜蒌仁。3、胸闷、协同加止咳、郁金、4、花络。4、经伤口可加沙参、麦冬、生地、花粉。
5茶血加大黄、丹皮、地榆。6咳嗽日久加百合、诃子。5味子以连叶生津止咳。临症备药：气火咳嗽宜于耗伤肺阴肺经，应适当配合清养肺叶之品。4肺阴亏耗症。症状分析：干咳，咳声短促，肺阴亏耗，虚火内浊，肺湿如润，痰少黏带，或痰中带血虚或者进胃痰，背损络伤，口干咽燥，或声音逐渐嘶哑，阴虚肺燥，津液不能如润上承，手足心热，午后潮热，却红阴虚火旺，形瘦身皮阴阴不能充养，舌红少苔，脉细属阴虚内热之症。诊剂概要：肺阴亏虚，湿热内浊，肺湿润降，治发，滋阴润肺，化痰止咳。方药：沙参麦冬汤加桔梗帮干寒养液，润肺生津，用于阴虚肺燥、干咳少痰。方解：沙参、麦冬、玉竹、天花粉滋阴润燥，盐柴胡、青蒿、鳖仔、扁豆、甘草和养胃气山药、茯苓、桑叶清熏肺热川贝、知母、杏仁。备选方：二冬二母汤、麦冬、天冬、川贝母、知母、沙参、百合、生地黄、桔梗、苦杏仁、梨皮。加减：一咳嗽降肾加紫菀、冬花、百部；二痰黏南酪加海蛤粉、海浮石、瓜蒌、黄芩；三痰中带血加丹皮、山栀、藕节、白茅根；四炒热骨蒸加银柴胡、青蒿、地骨皮、宫老叶。临症参考：一润肺汤月美中，沙参、马兜铃、山药、牛蒡子、桔梗、止咳、止红、杏仁、贝母、瓜蒌。二虚劳咳嗽，参鸽373月美中，人参30克，鸽芥4对，3稀30克，盐尾细末，每次0.6克，日服3次。服食剂绿豆及大梁之品，月美中。三阴虚之咳，养阴虚，兼收敛里家镇，阳虚易补，阴虚难调，于在临床中颇有此感。如阴虚咳嗽，与滋阴润肺止咳，方法切证，但疗效总不能尽如意。每遇阴虚咳嗽，则与养阴止咳之中兼以收敛。常用的收敛药有五味子、素可、诃子、生牡蛎等，临诊选下2至3味。但素可因为必用之品。张锡纯曾说，治虚劳咳嗽，用山药、枸杞、地黄、玄参而不止者，加素可2、3钱，可立见成效。据林征所验，凡见干咳无痰或少痰，属阴虚肺气耗散而又却无表症者，都可以使用。其他疗法：一、单方验方：一、宁寿3方白皮、紫苏各9克，细辛3举，五味子、橘皮、半夏各6克，茯苓、苦杏仁、止咳、桔梗、甘草各10克，为诸嗽通用之方。二、久咳痰嗽方来附子、炒苦杏仁各等分，蒸冰丸如麻子大，每服3、5丸，吃食夜津，适用于痰壅气逆之咳嗽。三、百部煎百部、生地黄、生姜、百合、麦冬各10到15克，适用于阴虚久咳之症。四、珍珠藤粉60克，清淡少许，麻油调服，分8次服，1日2次，用于咳嗽气急。五、金肺草3钱胡，荆芥、姜半夏、赤芍、细辛、炙甘草、玄附花各6克，加姜枣水煎服，用治外感风寒之咳嗽，痰多气急。六、黄芩、瓜蒌科、鱼腥草各10克，水煎服，1日3次，适用于痰热咳嗽。七、枇杷叶煎，枇杷叶包、紫苏各9克，苦杏仁12克，大蒜头3克，先将苦杏仁、大蒜头共捣烂，再将枇杷叶、紫苏煎汁150毫升左右，过滤后冲于苦杏仁、大蒜泥中浸液，每日1剂，分2次服，适用于外感咳嗽。二、针灸，主穴肺俞、合谷、配穴，痰多配丰隆，夜养而咳子天土，胸阴憋门次内关，痰中久咳体弱者，温灸肺俞、肾俞、脾俞。外感咳嗽以减刺，用泻法；内伤咳嗽用平补平泻，并可配合针灸。三、贴敷腹穴、肉桂、
干姜各20克，山南10克，共研末，装瓶。先用拇指在双侧肺俞穴用力按摩半分钟左右，使局部潮红。再将药粉一小撮放在穴位上，再用3厘米乘3厘米医用胶布固定，隔日换药一次。若为久咳者，先用生姜及葱白捣汁擦拭肺俞穴及脊柱两侧，对急慢性咳嗽之有效，尤适用于小儿咳嗽。愈后转归，外感咳嗽、暴病时起病在肺，易于表散心素较易，愈后较好。但若发热不退、形衰神疲者，多愈后不好。内伤咳嗽病久多虚常千言不愈，一般非病轻而甚病重，疲居其中。若能及早，多能痊愈；若失之物质，病久极甚，发累肺胀困难，愈后差。预防调摄：一、提高机体内外功能，增强皮毛腠理适应气候变化的能力，积极预防上呼吸道感染，防止病原体的进一步蔓延。体虚易感冒者常服玉屏风散。二、改善环境卫生，消除烟尘和有害气体的危害，加强劳动保护。吸烟者戒烟，锻炼身体，增强体质，提高抗病能力。三、注意气机有节，劳逸结合，保持室内空气清新。四、忌食辛辣、香皂、肥甘厚味及寒凉之品，保持心情舒畅，避免性情急躁、郁怒化火伤肺。发病后注意休息，清淡饮食，多饮水，以利排痰。五、内伤咳嗽，缓解气作长疗程的持续，重点补益脾肾，取缓则治其本之意，补虚固本，以图根治。明老中医经验：一、慢性支气管炎。胡建华、程门旭认为，慢性支气管炎在临床上纯寒宜温的有，温而兼轻的亦有，纯热宜性的就很少。故一病初发，可喘并见者小青龙汤，并与射干麻黄汤相配，以射干利咽喉，消痰涎。此外，冬华温肺化痰，加鹅冠是温肾纳气。他将干姜、乌味子同捣，温肺化饮，可起帮助排痰作用。且对乌味子、细辛、干姜的用量很小，每味1.5克，认为上焦如雨，非轻不举，如用重剂，反而犯肾。二、老人体虚，喘甚而咳轻，汗多生脉散兼糖，化服局方牛黄丸1粒。三、阳虚咳喘痰名皆阳和汤方义，用熟地、麻黄、鹿角霜、白结子、加子丸、冬花、苏子、杏仁。四、咳喘痰多，舌苔、宫耳痰有咸类金水6君间，月美中，顽固性慢性支气管炎，经年不愈，故本来黄芪、党参、白术、防风、茯苓、甘草、陈皮、半夏、补骨脂、紫褐车等，方取6君子汤、玉屏风散加补肾药组成。朱良春于历年来对慢性久咳，除先针对病情，或燥湿化痰，或补益肺脾，或清润肺经之气后，干预久咳丸治之，多收加效。有五味子50克，罂粟壳600克，枯白30克，杏仁其12克组成，研及细末，炼蜜为丸，熟绿豆大，每服10到15粒，一日2次，白糖开水送服。如有外感发热者，暂勿服。陈泽林在急性发作时，先服陈尿糖有一通用法：双桑叶、前胡、牛蒡子各9克，生甘草、桔梗、玉蝴蝶各6克，凤凰5克，鱼腥草、野荞麦根各30克，佛耳草15克。发热加黄芩、天竺黄，卡痰不爽加枳实、淡竹茹、潘叶清晰加冬瓜子、白芥子。兼气喘加治麻黄、地龙、弹簧加瓜蒌皮、大贝母，缓解气滞等可用香砂6君子丸和金匮肾气丸常服。也采用冬病夏治法，生疏地各15克，山药12克，山芋肉5克，八戟天6克，鲜灵皮、白术、党参、灵芝各9克，以生克药10倍量共研细末，再用鱼腥草30克，佛耳草15克。野荞麦根30克，煎糖带水饭丸，每服6克，日2的3次，服用3个月，于每年7、8月间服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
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